这就带了一个叶枫玛丽打一个红名高手的对局啊。玛丽排头，一般人顶不住。哇，这也太敢赌了吧！小直跳，再抱一抱这甲，啊，直接打逆向，砍锅切菜啊！Round two, ready go. 小鸡过来，好滑铲。走玫瑰，然后想骗招，来，哎，漂亮哈！极限蓄力，再来玫瑰吗？哦，也不玫瑰哈，太轻松了。玛丽这个极限蓄力的话，很多人都学不会哈，但是它是有一定的技巧的。比如说你拉奥的时候啊，你是可以提前输入的，很多人都学不会哈，多学一学就可以了。好，下盘点中，没有接必杀，变招来抓，真敢赌啊！这个要吃玫瑰的节奏。好，可惜，但是免疫防御啊，再一个走玫瑰死了，可以，好快啊！好，关注修修，回头溜。